休宁一诺通络一锦叶，它最主要的通过我们的踏字和通过我们的泡足，就是我们说泡脚，它最主要解决的是微循环的问题。其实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通过这个液体的48味中药，根据君臣佐使，它可以说是循经络强五脏。我们大家都知道动脉和静脉加起来有7万多公里，但是我们这7万多公里远远不如我们身体内的微循环的长度。微循环是动脉和静脉在吻合处，它俩进行吻合的过程当中的毛细血管系统，这个就叫微循环。它的长度有多少呢？可以绕地球20圈，大家可以想象到这个量吗？所以我们说，假如说一个人的微循环要好的话，那么百病不生，微循环障碍可以生百病。通络益菌液从最基础的解决我们身体的健康问题。假如说我们正常的我们血液循环呢，通过我们的毛细血管系统，通过动脉的循环血，我们得到的是氧气，得到的是养料，还有得到的就是什么呢？能量。能量就是 ATP。 为啥我们用上通络益菌液马上我们身体就感到热了呢？就是我们的 ATP 呀，就是能量，三磷酸键苷产生了，这是我们的生命的动力呀。还有一些信息交流，其实在这一点上呢，我们大家可能以前是疏忽了，但是随着科技发展呢，我们在流动的血液当中，动静脉它相吻合的过程当中，那么这种毛细我们微循环系统呢，它承载着很多很多的这种正向的功能，不但把我们氧气运送到我们的细胞，营养、能量，还有我们的这个信息，同时它还会把我们细胞内产生的二氧化碳以及我们代谢所产生的废物，代谢的废物那么要及时的带出来，这就是它要完成的正常的功能。假如说我们长期的不光是动脉静脉发生了问题，我们的微循环发生问题，这些功能它执行不了的时候，那么它就会什么，使我们的血液发生理化性质的改变。这种理化性质的改变呢，其实轻者使我们的细胞组织器官发生功能性的退化。大家想一想，这种各种功能性的退化是日积月累造成的，所以我们大家总觉得，哎，我手脚冰凉没事啊，我的腿没疼没事啊，我的这个腰疼没事啊，是不是？处处都是事儿。那么为什么我们民间说世上本无病，只是瘀和堵？瘀和堵最容易发生的地方是什么呢？不是大的动脉和静脉，而是发生在我们的微循环。所以我们在通络益菌液的这使用过程当中，我们通过踏字，通过泡足，就会完美的解决这个问题。假如说啊，有很多人不学一顾，什么踏字啊、泡脚啊，多人把那堵的，最后形成大病的时候，严重的时候，各种疾病随之而来，是不是啊？所以我们现在200多种慢性疾病是怎么来的呀？对不对呀？200多种慢性疾病就是由于我们的心脑血管系统，也就是我们循环系统淤堵造成的。所以我们说有湿才有寒，有寒才有什么堵，有堵有凝，最后产生酸了。我们带给我们的这个细胞啊、组织啊、器官系统，它从功能性的退化，那么造成什么疾病的产生。你像我们经常出现神经系统的头晕呐、这个头痛啊、多梦啊、失眠呐、等等，这些我们不是头痛医头，脚痛医脚，我们通过中药的这种引经的作用，通过踏字和泡足，就会完美的解决这个问题。你像现在的呼吸系统、心脑血管的系统，说起来都是和我们这些基础病都是动脉静脉的不通，一直至到我们的什么微循环不通。所以呢，我们通络益菌液，通过第一泡足，
那么我们这个炮竹脚是什么？离我们心脏最远端的位置，那么它是最需要解决微循环的时候，尤其你像糖尿病人、高血压病人，它形成的细小动脉的这种玻璃样的病变，玻璃样病变为啥这么形容呢？就是又硬又脆了。它尤其吻合端啊，我们透过一只脚，那么大家看它那毛细血管非常非常的多，像蜘蛛网一样的。那么假如说我们日积月累不去关心它，不去泡竹，你光用热水去泡，它只是得到了热量，是外来的热量，而我们通过益菌液去泡，那么它是让你产生是内源性的热量，让你的组织细胞器官都活跃起来，而且还给你疏通经络。所以在这一点上呢，我们完美地解决了远端微循环的问题。第二个，我们的脚是全息的，通过我们泡一双脚，我们能够完美地解决我们向上延伸的五脏六腑的问题。所以我们很多人泡完脚以后，哎呀，也不起夜了，肾气也足了，那么也能睡着觉了。为啥你能睡着觉了呢？是不是因为肾主骨生髓呀？咱们最大的髓，谁为髓之海呀？脑为髓之海，又是阳之首，诸阳汇聚之处，所以我们能够什么解决了失眠呐、多梦的问题、头痛啊、这个头晕的问题。所以这些东西，我们就把它这个脚为我们人的第二心脏，就是这么来的。所以我们在泡竹的过程当中呢，说呀，窥一竹，窥就是看的意思，偷偷的去看，偷偷的看，悄悄的看，我们通过泡竹，我们的脚怎么样？说窥一竹而知全身，那么养一竹而活全身，就是这么来的。那么我们再说踏字，很多人去医院踏字去，腰疼啊，腿疼啊，腿像灌铅似的，这脚总是凉凉的，风湿骨病的。那医院踏字那科啊，把我们的通络液温一温，那么呢，把我们的膜布啊去浸润了以后呢，敷在我们的这个相应的关节呀、脚踝上，通过泡脚可以解决。那么通过我们的腰啊、腰椎啊，这是我们的生命之枢啊，上下肢体的这个循环之处、枢纽之处，还有我们这个生殖有痛经的腰痛啊，还有我们的颈椎啊，这个关节。等等，有的人来踏字的时候呢，用我们通络液非常霸道进行这个整个腰这一块啊，全给它踏上以后呢，效果非常非常好。所以我们在前面讲到通络益菌液它的七大亮点，大家好好的去品。为啥叫通络？因为只有络穴在皮肤表面上，它是针对着症状，有症状根子的。那么呢，络穴通过别经，通过别经打入到我们这个身体内的经穴啊，络穴、别经和经穴通过经脉就可以向循经而走。所以我们最表面上皮肤给药，那么它的给药速度还肯定，以及它能够从局部逐渐参与到我们的整个体循环过程当中，它达到了我们四两拨千斤的这个作用。长期以往，我们在这种养护的过程当中，会把我们很多的慢性定位慢性病，什么基础病，实质这些都不叫病，都是我们身体内由不能够完全的去执行我们的细胞的功能、组织的功能、器官的功能，甚至你系统都紊乱了，那么产生这种退行性的病变，日积月累，那么呢它就变成了病。那么这个病啊，说这个病来如山倒，去病如抽丝，那么我们通过这种温和的通络益菌液，通过泡竹，通过踏字，那么通过这种温和的零损伤，没有损伤，对不对？只给我们带来好处，它解决了各种各样我们这个全身的各个这个系统的问题和局部的问题。那么再一个，再用日积月累过程当中，我们的自愈力在提高，你的免疫系统、你的神经系统、你的内分泌系统都慢慢在形成一个动态平衡，最后每天我们人的有生理性的更新，就是有10的7次方到9次方，
细胞的死亡，还会牺牲这样的细胞，牺牲这么多细胞，死多少生多少，每天24小时这样生理性的更新，我们就会获得一个全新的全新自我。也可以说这个呢是属于一种在21世纪啊，世界卫生组织给大健康的一个终极目标，就是天花板样的终极目标，就是软质化。所以呢，我们休宁、伊诺、通络、益锦业，它会在大健康的过程当中是最脚踏实地的为我们广大的人民带来的好处，非常简单方便，效果奇特。这就是我们休宁、伊诺、益锦业它的整体的状况。希望大家在我们这个21世纪，通过我们健康中国来将我们的身体从慢性病和基础病当中我们逆转，获得一个健康的身体。